下面我们来学习肾小管和激活管的物质转运功能啊，这是大家的重点，也是大家难点，很难理解啊。但是它经常考，所以是没办法，大家还是下点功夫，把它经常考的几种物质的转运过程、转运机制，还是搞清楚。我们看到考纲要求，这些意思、助力意思都要求大家掌握吸收和分泌的机制以及影响因素，特别是这几种常考的物质，钠离子、氯离子、水分、碳酸氢、葡萄糖氨基酸等重吸收，以及各种分泌机制，氢离子、钾离子、氨和氨离子的分泌，这是大家重点。第一个要了解它的大致的图形啊，大家注意了，这就是个肾小球的单位，肾单位的模式图。大家看看整个肾单位包括一个肾小球囊，是不是？这个肾小球囊，大家注意了，一个红颜色的入口，这叫入球小动脉。哎，还有个短短的，这是出球小动脉。当然，这个像电灯泡一样的就是肾小球囊，是不是？好了，肾小球囊出来，那么就是什么？这就是弯曲的，这叫什么？进去小管，是不是？哎，大家注意了，这是水盆生殖，降脂系的，水盆生殖系的。哎，这远距小管到激活管，那么你就不管它了。今天跟我们最有关系的，那么就两个地方，一个是进去小管。这是所有吸收物质最重要的部位，那么就是它了。还有个远期小管和激活管，这是跟我们水的代谢调节有关系的。所以大家重点掌握这两个东西，这两个东西经常考到，希望大家注意。好了，我们首先看进单小管，刚才就是我们说进单小管，对氯离子、钠离子以及葡萄糖氨基酸的吸收，那么大家一起看。首先看着这个图啊，这个图我的讲义上面也给它画了啊，有这个图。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就表示着氯离子、钠离子、葡萄糖氨基酸的总吸收。哎，这个过程就在这儿了，在进单小管吸收，在进单小管的前半段，大家看看，首先有一个什么像圆球一样乒乓球一样的东西，这个东西表示什么？这个东西表示钠离子、葡萄糖或者钠离子氨基酸的同向转运器。我们在总论里面跟大家说过的，物质通过视网膜，那么有几种方式。同向转运、逆向转运，也就是这两种粒子跟钠离子的运动的方向一致的同向转运，那么跟它不一致的叫逆向转运。你比如说氢离子蹦到小管液，钠离子进到上皮细胞，那么这就是刚刚两个运动相换一下嘛，叫做逆向转运。那么这里我们讲的是同向转运，这个同向转运其实就是我们讲的计划性主动转运，是不是？哎，你想想，这小管液就是肾小管的小管液。这个上皮细胞就甚至小管的上皮细胞，好了，这个血液就是血液的，我们血液循环的中间去的。所以大家看看，肾小管上皮细胞，哎，每个上皮细胞跟每个上皮细胞相连，相连中间，大家注意，每个细胞之间什么连接？紧密连接。哎，大家看看紧密连接，你看画的这是就这种表示的，哎，画的几横，这叫紧密连接，就这个地方紧密连接。所以细胞与细胞之间，好了，这就大家注意了，这个大家要注意。好了，大家注意了，整个细胞膜呢有两面。还在小管液的这一面啊，还在小管液，也就是说我们肾小管的腔这一面的小管液这边，我把它叫做什么顶单膜啊，你的头顶就这个地方了。那么，这个细胞向小管液这边倾斜的，就肾小管内倾斜的，跟原料这个地方有接触的，那么我叫它顶单膜。剩下的呢，哎，向另外一方面的，那么跟细胞间液紧密接触的，那就是基底膜。所以，我等一会讲的激励车模、顶单膜，你还不知道哪一边，那么你就搞错了，是不是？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了啊！大家看这个示意图啊，左边是小管液，小管液是肾小管的腔内的原料那一边，那么它挨着它那边细胞，整个是小管的肾小管的这种上皮细胞，那么这边膜我叫它顶单膜，隔到啊跟细胞间液的它的环面，这跟细胞间液隔到一面的，那么叫基底车膜。那么基底膜就紧紧地跟细胞间液相连，细胞间液又浸润在血当中，所以这就是这个大致这个图啊，每个就是示意图，我都是慌慌跟它画出来的，哎，画出来了之后，大家在讲义上面也有，所以大家回去可以看一看。好了，大家看看到这一个从小管液，哎，你比如说我们就是讲的葡萄糖氨基酸吸收，我实际上在农论里面讲了，是不是？葡萄糖氨基酸的吸收，你看看小管液，你想想。它的葡萄糖浓度绝对没有肾小管的上皮细胞，甚至血液中的出现葡萄糖氨基酸浓度高嘛，所以它就要从什么
低浓度的车，哎，这个 XX 就是比，要么表示葡萄糖，要么表示氨基酸，因为两个的吸收机制是一样的，所以你看 X，那么要想从小管液这个低浓度的车跑到高浓度的车，剩下个上皮细胞甚至血液中间去，那么从低浓度的车到高浓度的车，大家都知道了，应该怎么样？哎，主动转运是不是？主动转运，假如这个能量是他自己的，叫原环境主动转运，但是这个能量是谁的？哎，是钠离子。我们跟大家说过，钠离子的细胞外的浓度是细胞内的多少倍啊？10倍，是不是？所以葡萄糖根据它的吸收，那么它从低浓度车到高浓度车要消耗能量，这个能量来自谁？来自钠泵。哎，我一次就用钠离子浓度差，所以钠离子浓度差，我们不是在总里面跟他讲过吗？为葡萄糖的吸收和氨基酸的吸收提供怎么样？势能，那这里就出来了。所以这个钠离子由细胞外到细胞内去。也就是从高浓度车到低浓度车，那么它势能消耗就这个能量提供给葡萄糖或者氨基酸，那么吸收能吸收的是消耗的能量，所以它是从强转移，因此都从小管液这个地方，大家看看一个铜强转移体，从小管液转到什么？哎，这个什么小管液转到细胞里面来了，也就是吸在顶端膜上有这个。钠离子、葡萄糖或者钠离子、氨基酸的同向转移体，把这个葡萄糖和氨基酸从低浓度的小管液转移到高浓度的上皮细胞中间来，这些它就是主要的机制。大家注意了啊，这是一个主动转运过程，因为它的消耗能量主要来自于钠离子的势能储备，它本身不消耗能量，所以葡萄糖、氨基酸的吸收，大家注意了就不消耗能量。好了，我们这里继续看呢，哎，到了这个细胞内，所以假如这个东西都到了细胞内。剩下管的上皮细胞内，那么钠离子泵、钠离子再有 ATP，这个是什么东西？钠泵，这表示钠泵啊，所以就被钠泵再由细胞内泵到细胞外面去。同时，哎，从小管液吸收到剩下有上皮细胞的这个葡萄糖和氨基酸，经过葡萄糖载体和氨基酸载体，在载体的作用下，经载体液化扩散，把它从基底车膜泵到细胞内液去，哎，细胞间也进入血液，那么作为我们能量的吸收，这就是我们跟大家说出的这一步在基底车膜上发生的作用。所以大家看看葡萄糖氨基酸的吸收是一个什么方法，伴随着钠离子的重吸收，这个钠离子又是通过钠泵来维持这个细胞内外的浓度差，并且在顶端膜上，钠离子跟葡萄糖和氨基酸分子是同向转运体，转运到细胞内，然后再剩下管的上皮细胞内。那么钠离子由钠泵泵出去，然后葡萄糖呢，经过葡萄糖载体，氨基酸呢经过氨基酸载体，那么经通道的液化扩散，那么把它转运到基底车膜的细胞间隙和血液中间去。这就是我们跟大家说的钠离子、葡萄糖、氨基酸的吸收。所以大家理解这三个理解叫一心一意。还有一个氯离子怎么吸收的？氯离子大家注意了，看看这个是什么东西啊？哎，这个是细胞的紧密联系。大家看看，这叫什么？细胞旁透镜。什么叫细胞旁？我跟大家讲过吧，在消化吸收的时候跟大家讲过，细胞与细胞之间是不是细胞旁啊？这个里面有紧密连接，那么这个氯离子就伴随钠离子从这个地方吸收，所以氯离子吸收大多数都是什么？细胞旁透镜。哎，它不需要消耗能量，所以它细胞旁透镜。这就是我们跟大家说的啊，近端相关的，你好了，葡萄糖安全的吸收，哎，大家就把它给理解了啊，就可以用技术，不理解你就看不懂。好了，这就是跟大家讲的第一个啊，吸收物质的吸收。好了，第二个的水分的吸收，大家就注意了，大家注意啊，水分的吸收在近端相关是等比重吸等比的吸收，大约70%的这个水分呢都要被吸收，所以绝大部分的水分，那么从生小菌滤过之后。都会在近端相关被吸收70%，跟你是否缺水无关系，也就是你这个人缺不缺水，我都是吸收70%。只要你生小菌滤过来，永远吸收70%。所以70%这个数据，希望大家记住。第二个，跟缺水没有关系，不是说你缺水的时候缺水多的时候我吸收的少，缺水的我吸收多，不是这样。那么它是固定的吸收，叫做等渗性重吸收，小管液嘛，那么也是等渗液。假如这个地方大家想一想。不等式怎么样？水向相反的方向力度。假如等式呢？哎，一直吸到你等式为止，没有这个水的浓度差两侧，所以这个小管液在这个地方是等渗性重吸收，并且是等渗液，所以它比较特殊。
因为这个精囊血管是吸收的物质最主要部位。你比如说，水分在这个地方吸收70%，刚才我们讲的葡萄糖氨基酸在这个地方吸收100%。所以大家什么就注意再注意啊，这就是我们跟大家所说的代谢性冲洗术。好了，大家注意了，水的冲洗术，大家注意，在精囊血管是等比重吸收，等比例吸收70%，跟你是吸水没有关系。但是，你比如说我们缺水的时候，你比如说这个人休克，那水分就会减少，为什么减少？因为它有一个调节在哪儿呢？哎，远端血管和血管啊，这也不会。原来小管和气管对水的冲洗中，那么是通过 ADH 来进行的，抗凝的就是进行调节的。加这个病人，哎，大家注意，加这个病人 ADH 分泌减少，甚至缺失，就会导致水不能吸收，大量的尿液从尿中溢出，叫做尿崩症。反之，ADH 分泌过多了，那么对水的冲洗就增加，所以尿量就减少。所以尿量的多少并不取决于近端血管对水的冲洗吸收，而是取决于什么？远端血管和气后管对水的冲洗吸收。好了，其他的啊，这水泡降至细端，水泡升至细端，那么对水都不是从都不吸都不通透的，所以你不要去管它。因此，它经常出这种题目：水的冲洗吸收主要靠什么技术来进行调节？它什么？抗凝来吸收。水的冲洗吸收对它尿量变化最大的是在哪一段？远端血管和气管，那么物质的吸收在哪一段是等渗性冲洗吸收？在近端血管。那么近端血管的渗透压是多少？因为它是等渗性冲洗吸收，所以是等渗的。所以像这种题目，它都是经典试题，因为它经常考，希望大家注意再注意啊。好了，第三个，我们去看看第五种物质的吸收。那么碳酸氢根的冲洗吸收，碳酸氢根的冲洗吸收经常考到啊，实际上就是这个化学反应方程式。在那变量面积一个可应性发生反应式，实际上我已经跟他讲过，在哪里讲啊？在二氧化碳的运输形式，是不是跟他讲过？哎，碳酸氢根跟氢离子结合，大家看看，形成什么是碳酸？碳酸在碳酸苷酶的作用下，又会解离成二氧化碳水，然后二氧化碳水又跟这碳酸苷酶结合，结果的氢离子解离为碳酸氢根或氢离子，这就是我们跟大家所说的这个可离反应，实际上就是个碳酸的这个可离反应，在那变量面积。在细胞内外变来变去，然后把你的碳酸氢好人吸收了，实际上没有吸收。所以大家注意，碳酸氢根的冲洗吸收形式是什么？哎，研究生考过两次，你们考过一次，二氧化碳。所以碳酸氢根大家注意了，并不能跨越这个肾小球上皮细胞。哎，你看看肾小球上皮细胞，这是顶端膜，这是什么基底车膜？这两端，你看，哎，这个碳酸氢根都不能够什么自由的跨越。那么它会以什么形式进行吸收呢？二氧化碳。就好像是二氧化碳被跨越了，所以就两个，这种可离反应，一个可离来，一个可离去，OK 了，那么就相当于碳酸氢根被吸收了。所以你看看，小管液中的就是原料中的啊，大家注意的碳酸氢根，那么就跟小管液的氢离子结合是碳酸，那么在碳酸苷酶的作用下，解离为二氧化碳和水。大家知道二氧化碳是个什么？挥发性气体，而气体通过细胞膜的方式，大家都知道通过什么？单纯扩散，简单的单纯扩散。那么简单的单纯扩散，只要你小管液的二氧化碳浓度高于肾小球细胞内，那么大家会的从高浓度吃，哎，小管液单纯扩散到上皮细胞里面来，肾小管上皮细胞里面来，哎，就二氧化碳扩散进来了，在于二氧化碳在于肾小管内的水分子结合，在碳酸根本的催化下，催化成什么？碳酸。而碳酸是个可离性的酸，不稳定性酸，它有个水解为氢离子或碳酸氢根。所以这个你看看那个样子，就是我们碳酸氢根从小管液到哪儿来了？到细胞内来了。所以这就是碳酸氢根的转运方式。碳酸氢根你看看，没有直接的从这个细胞膜上面通透，而是以二氧化碳的形式，你看看是不是？那么转换成二氧化碳形式，然后从二氧化碳形式弥散到细胞内。所以我们就说了，碳酸氢根的冲洗吸收方式是二氧化碳形式被冲洗吸收的。所以这个题考过一次，研究生考过两次，所以大家怎么也要把这二氧化碳形式几个记住。好了，这个就是我们跟大家说的碳酸氢根的吸收。好了，这个氢离子解离出来，氢离子怎么样啊？这些氢离子跟钠氢交换，这种逆向转移再转移到小管液中去。你看看这个氢离子就像三三循环的那种起个媒介作用，然后被转运到小管液中，这种氢离子再次跟碳酸氢根结合，怎么样形成碳酸？
这个经常合理循环嘛，不就 OK 了？所以大家从这里一起给我看到，重点掌握这一项啊，碳酸氢根与二氧化碳的形式，通过二氧化碳的形式，那么把它从细胞内，把它从小管液转到细胞内了，也就是相当于我们碳小管液的碳酸氢根转运到上皮细胞中来了。那么它的主要转运形式就是二氧化碳通过单纯扩散而来的，在整个转运的过程中必须涉及到一个酶。碳酸甘酶，但是这款这个酶大家都知道是个克利化因。好，这就是碳酸氢根从吸收机制。所以你们书上讲的那么多书，讲了叶子，其实上跟大家一看，其实就是个化学还原装置。你之所以读了几遍还不明白，就是因为你什么，把这个化学还原式搞不清楚，家里搞清楚了就很简单了嘛，是不是？好了，我们再来看看二氢胺 N2O3 这个氨 N2O4 的分泌，因为氢离子。氨，哎，大家都知道这是什么？哎，这都是人体不好的物质，必须要把它分泌出去。当然了，在分泌在从吸收和分泌的过程中间，又跟什么有关系啊？紧密性的联系，水电的平衡的调节，是不是？所以我记得有一年研究生考试，你们没考过啊？他考的比较难，他就说，我生效过分泌 N2O3 分泌氢离子，那么它的主要生理作用是干什么？主要生理作用干什么？调节酸碱平衡失调。好了，我们再来看看呢。第一个啊，我们看这三种物质分泌，第一个氢离子，氢离子在各大生相关都可以分泌，包括集化管都可以分泌，近端相关、远端相关和集合管均可以分泌氢离子。所以亲密的分泌是哪个地方都有，其实亲密的分泌 N2O3 的分泌、N2O4 的分泌，其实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这个什么克利反应。大家来看是不是这样？大家看，首先看氢离子怎么分泌的，大家看小管液中的氢离子，你看看。既可以跟碳酸氢根结合生成碳酸，在碳酸甘酶的作用下转成二氧化碳和水。刚才我们已经讲了这个东西，是吧？二氧化碳单纯扩散到剩下的上皮细胞，跟水分子结合，在碳酸甘酶的作用下结合成碳酸。碳酸不是无个的形式酸，在水解是氢离子和碳酸氢根。所以我刚才讲的碳酸氢根从吸收不是二氧化碳从吸收不是讲了一个过程一样的。所以这个氢离子分泌，氢离子从哪里来？钠氢交换、逆向交换来的。大家看看是不是？从细胞内转运出来的，那么就像氢离子分泌。好了，这个氢离子大家注意了，它是个比较活泼的分子，大家看看，也可以跟 NH3 反应吧。所以大家也高中时候也学过化学嘛，氢离子加上 NH3 之后，那么可以，转变成 NH4 这种氨。所以这个 NH3 是有毒的 ，NH4 是相对无毒的。不管你有毒无毒，你看看是不是？氢离子是从分泌出来的。跟你的小管液中的这种氢结合成 NH4， 那么就像生物转化一样的，是不是？一结合，结合了这个水溶性增强，比如氯化钙更增强了，它更容易从小便中排出。所以这三种物质的排出就这样来的。好了，提醒大家注意，这个 NH3 氨从哪里来的？大家都知道了，氨一般来说就是氨基酸代谢产生的，是不是？好，氨基酸代谢，我们跟大家说过，在哪儿讲过？在转氨过程、运氨过程的时候，跟大家讲过，我还跟大家说，我说肌肉中的氨主要通过什么丙氨酸形式运送到肝脏，那么叫做丙氨酸葡萄糖循环。那么我们也说的，脑中的氨主要以什么形式？谷氨酰胺的形式运送到肝。所以我那时候也跟大家讲过，这个脑组织中的 N2O3 跟谷氨酸结合。在谷氨酰胺酶的作用下合成谷氨酸，经过血液循环运送到肝脏不及解毒。反过来说呢，这个氨离子来自哪儿？这大家看看，因为这个可以过程，那么就是谷氨酰胺在谷氨酰胺酶的作用下裂解为 NH3 谷氨酸。所以这个 NH3 大家看看一出现，那么它是毒性物质，不会让你把我细胞毒死了，到哪儿去啊？小管液中去，小管液那么也再把它排出去。当然这个 NH3 大家都知道是个气体分子，它可以单纯扩散，那么我肯定不是你被气体分子，你不又扩散回来了吗？那怎么办？N2O3 跟 NH4 一结合，NH3 跟氢离子结合形成 NH4。对，大家看看，再跟氯化钠的氯化铵结合，当然就从尿液排出了，再不会单纯扩散走了，所以它起这个作用。因此，大家看看这个氢离子 NH3、NH4 分泌，其实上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在生物化学里面讲的怎么样啊？谷氨形式，脑组的运氨形式，谷氨酰胺。那么和我们刚才讲的碳酸氢根的重吸收，这两个方程式联合在一块儿，等来画个图，大家理解了吧？是不是？所以这个就是氨的
吸收，因此氨的吸收伴有很多很多的物质，伴有什么三级平衡的调节，伴有碳酸氢的吸收，还甚至伴有钠离子的转运都可以，这是间接的。这就是大家注意的这个氢离子 NH3NH4 的分泌是锂。好了，我们再来看15年这个试题，大家来看关于四小管碳酸氢和氢吸收叙述，错误的是哪一个？他要是答错误的是哪一个啊？大家注意了，氮跟主要化成的氢氮小管被冲吸收。我们跟大家说过，碳酸氢跟主要的氢氮小管被吸收占75%，所以这个正确的。氮比与氢离子分泌有关，大家看是不是与氢离子分泌有关？刚才我来氢离子分泌怎么样？氢离子与碳酸氢根结合成碳酸，是不是？当然与氢离子分泌有关系，是不是？好了，氮 C 碳酸氢根与二氧化碳起扩散的形式被冲吸收，是不是？我刚才强调了很多遍。并且这个研究中考过两次，里面考过一次，碳酸氢根吸收形式就大二氧化碳，所以C绝对正确。氮锂，碳酸氢根冲吸收需要碳酸苷酶的帮助。大家看看，碳酸根的冲吸收，那么就是这个碳酸苷酶催化的可用反应，所以它需要碳酸苷酶的帮助，这一项正确。那么注意好的就是一项不正确了，是不是？一，铝离子冲吸收优先于碳酸氢根的冲吸收，刚刚说了，铝离子冲吸收要晚于碳酸氢根的冲吸收。由碳酸氢根冲吸收产生之后把它带出来了，所以碳酸根的冲吸收要早于氯离子冲吸收，所以一项一项刚刚说完了，因此哪项错误呢？那就只有答第一了，是不是？所以这个正确答案是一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3年这个试题，大家肾脏的葡萄糖的冲吸收哪项描述是错误的？哎，我们刚才讲了这个什么葡萄糖的吸收是经载体的异化扩散。好了，大家注意了，氮 A 冲吸收部位仅限于氢氮相关，对不对？这是正确的。为什么呢？从因为葡萄糖分子量很小，所以它能够自由的通过C 小结晶薄膜，通过C 小结晶薄膜进入原料中的这种葡萄糖，100%在氢氮相关中吸收。我们正常人的话，假如没有糖尿病的病人，那么100%在氢氮相关被吸收，所以仅限于氢氮相关。氮B 经通道的异化扩散。经通道的异化扩散是带电离子、钠离子、氯离子、钙离子、钙通道、钠通道、钾通道，是不是？而葡萄糖呢，是经葡萄糖载体，哎，进行主动气化性主动转运的，所以，那么答案 B 就是错误的，所以正确答案是 B。好了，答案 C 需要转运蛋白，你看看这不是转运蛋白吗？这是钠离子葡萄糖同向转运体，当然是转运蛋白，所以在C 小管上皮细胞的顶端膜处。那么需要有转运蛋白，那么这个转运蛋白就是钠离子葡萄糖是同向转运体，所以C 正确。肾糖与正常值是10毫摩尔每升，哎，这大家知道，糖阈就是阈，就是个门槛。当你的血浆的葡萄糖大于10毫摩尔每升的时候，药中就出现葡萄糖药糖，所以这就代表肾糖阈。好了，答一，葡萄糖的冲吸收与钠离子转运有关系，是不是有关系啊？哎，大家看看，我们葡萄糖的转运是钠离子葡萄糖同向转运体，当然跟钠离子中转运有关系，所以答案哪个错误的，那么就是 B 是错误的，所以正确答案就是 B 了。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5年这个试题，大家再继续看，患者经抗肿瘤治疗后尿检出现大量的葡萄糖或氨基酸，那么推测其受损的单位是哪一个？我们跟大家说过，实际上这个葡萄糖或氨基酸分子量都比较小，那么它可以自由通过肾小结晶薄膜，通过四小结晶薄膜，为什么在原料中又没有呢？在中料中又没有呢？哎，大家想想为什么在中料中没有？因为葡萄糖氨基酸在氢氮小管被全部吸收了，100%被吸收，所以经肾小结晶薄膜滤出来的葡萄糖或氨基酸在氢氮小管这个地方怎么样啊？基本上100%都被冲吸收了。好了，这就是我们跟大家所说的啊，经肿瘤治疗之后检验发生了大量的葡萄糖和氨基酸，那么就说明这个氢氮小管这个地方把葡萄糖吸氨基酸吸收完了没有？没有吸收完，那么病变部位就在这个地方了。我们正常的人，那么这氢氮小管要把这葡萄糖氨基酸全部吸收，20%都吸收，你既然中尿中有大量的葡萄糖，证明这个地方吸收不完全，因此推测肾单位受损的部位在哪儿？在氢氮小管，所以答案为 A。 其实际上它就是考你一个氢氮小管作为葡萄糖氨基酸吸收的主要部位，哎，他换一种说法来处理，比较结合临床，所以希望大家注意再注意啊。好了，我们再来看13年这个试题，大家再继续看，正常情况之下，肾脏氢氮小管的钠离子和水分的冲吸收，哎，是哪一个是正确的？
单笔答案 A 越占帝国料的96%，对不对？大家想一想啊，金丹峡谷对哪里的冲吸是水滴的冲吸之后，水分的冲吸之后，大家注意占不到99%，大致74%。大家注意，对葡萄糖氨基酸的吸收基本上达到100%，但是对水分对钠离子冲吸收，那么它的量在金丹峡谷都是定比重的，定比例的，那么74%。所以这就是为什么 A 不正确，单比就生效应力过滤的影响。当然，你钠离子吸收是生效应力过滤的影响了。生效应力过滤越大，当然钠离子吸收越多。为什么？因为它的定比重的吸收嘛，定比例的吸收嘛，水分也是这样嘛。所以哪个是正确答案呢？哎，正确答案为 B 了。好了，答案 C 与葡萄糖的冲吸收相互平行。大家注意，钠离子冲吸收跟葡萄糖的冲吸收平行，但是水分跟它不平行，不平行。所以 C 项这一部分正确。单体受血管生压素的调节，你看水的吸收，哎，在金丹峡谷不受什么 ADH 的调节，这在哪儿？在元旦峡谷激活管受血管生压的调节，所以这里要谈的是金丹峡谷。所以这个不受血管生压素调节，受全功能调节呢？全功能调节是调节血管生压素的，哎，调节水钠代谢的。所以这个由于金丹峡谷不调节它的量，与体内是否缺水无关系，所以也不答一。因此正确答案出来了啊，那就是 B。下面我们来学习钾离子的分泌。大家都知道了，我们钾离子在体内是取得个平衡的，你比如血钾浓度维持在3.5到5.5毫摩尔每升。哎，我们都是什么吃进去的钾离子，钾的多了就排出来，维持在这血钾什么个平衡状态。那么究竟这个钾离子排出跟什么东西有关？所以它的机制是什么？哎，现在就来搞清楚。总的原则是这样的，中尿中钾离子都是从尿中，大量的都是从尿中排出。你说其他地方排不排出？排，大便里面不排吗？小便的经大便排，汗液里面不排吗？少量的钾离子也可以不行，汗液里面排出。但是最主要的，哎，我们排出的机制主要是从尿中排出。尿中的钾离子排，大家注意了，跟我们钠离子不一样的，它有个特点，它是远端小管激活管的主细胞啊，分泌出去的。也就是说，我们生小球，因为钾离子的分子量很小嘛，跟钠离子一样嘛，在金丹小管，哎，生小球滤过之后，在金丹小管被大部分被吸收，哎，到了什么金丹小管什么远端这些东西都把它吸收完了，吸收完了之后，但是到最后终尿之中出来的这些钾离子呢，都是远端小管和激活管的主细胞分泌出来的，所以中尿中这个钾离子排出量主要取决于远端小管激活管这个主细胞的钾离子分泌量。钾离子的分泌量越多，中尿中出来越多；钾离子分泌量越少，那么它中尿中出来越少。所以它都是主细胞钾离子分泌出来的。好了，大家注意了，我们就来看到了。那么它究竟这个钾离子分泌量受哪些因素的影响？第一个，哎，受钾离子浓度的影响。你不是远端小管激活管上皮细胞的钾离子浓度很高，那么就有利于分泌。当然了，你远端小管激活管中钾离子浓度高嘛，当然为了维持你的平衡，血钾的平衡，当然我就是什么，哎，多分泌点出去。好了，第二个，肾小球液的流量，肾小管液的流量越大，那么或者是使用了排钾性利尿剂，当然你的钾离子排出的就越多。因为流量越大，钾离子是通过这个肾小管中液中什么流出去的。当然，你流量越大，排出越多。用了排钾性利尿剂，那更不要说的，老百姓都知道排钾性利尿剂那排钾嘛，那你钾离子就排出多嘛。所以这是第二个影响因素。好了，第三个影响就是在金丹小管，大家注意，在金丹小管，那么受氢离子分泌的影响，金丹小管有钠氢交换，有钠钾交换，哎，钠氢交换跟钠钾交换，你看看共用一个钠离子，所以这两者处于竞争性抑制关系。钠氢交换做得多，钠钾交换就少；钠钾交换多，钠氢交换就少。所以这一个什么竞争性抑制的关系。好了，在元旦小管和激活管呢，刚才我们说了，主要是由主细胞分泌钾离子，分泌钾离子，那么它肯定有个调节机制。为什么？假如没有调节机制，你血钾怎么能维持在稳态呢？所以它肯定有个调节机制，也就是说，这个主细胞分泌钾离子，哎，分泌的这个量主要受什么东西来进行调节？
主要是什么？受激素来调节，哪个激素？醛固酮。哎，这些盐皮质激素调节盐嘛，所以受醛固酮一调节，醛固酮的作用是干什么？哎，保水保了排钾，所以当醛固酮分泌增加的时候，排钾就增加，尿钾就增加，所以远端血管和激活管的主细胞分泌钾的量就增多。反之，哎，当醛固酮分泌减少的时候，排钾就会减少，所以醛固酮是调节钾离子分泌量的最主要的激素，所以这个观点希望大家记住，经常考这个东西。哎，我也可以这样考你，我说钾离子最主要的分泌的细胞是什么细胞？答什么？答主细胞。钾离子的中尿中浓度的调节，主要通过是哪个地方来进行？哪个地方？远端血管和结核管来进行调节。所以调节的部位在哪儿？第三个，哎，钾离子分泌量受什么下列哪一种物质进行调节，或者哪一种激素调节？你答什么？醛固酮。哎，醛固酮作用是调节钠离子，调节钾离子，所以保水保了排钾。所以像这种题目啊，这都是它的经典试题，因此大家什么一定要什么，哎，把这种经典试题它会怎么出，一定要搞得清清楚楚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看呢，这是2017年考这个研究生试题，所以它会怎么考你？不过这个研究生试题考得比较难啊，并且我们九版教程上也没讲到，就是说你假如是对照我们的八版教材、九版教材去做，说不定这个题你还做不到。你看看，但是嘛，正常人摄入钾离子较多时，肾中的尿液中的排出的钾离子也增多，其原因是什么？哎，你假如刚才我们讲的这些东西，你都理解了，就很容易给它搞定。假如没有理解，你就推导我们书上有没有讲的？刚才我说了。肾脏从中尿中排钾，主要跟什么东西有关？元气下管、激活管，你主细胞分泌钾离子有关系，是不是？它当然，你钾离子排出增多嘛，当然就是这个关系了，是不是？哎，所以这个题目答案就出来了：元气下管和激活管钾离子分泌增多，当然你尿钾分泌增多，肾钾排出增多，所以正确答案应该答 A。大家注意，实际上是在我们专门讲的这个东西，在我们五版的生理学上面讲的，这八版、九版上面都没讲。哎，我专门去把这个五版教程的这个原话找出来了。嗯，他是这样写的啊，就是我们生理学专门这样写到的，尿钾的排泄量是钾离子摄入量而定，高钾的食物那么排出的钾离子就比较多，低钾的食物排出钾离子量比较少。哎，是机体钾离子摄入量和排出量保持个动态的平衡，从而维持血钾浓度当中稳态，并且又说了，哎，钠离子的特点是多吃多排。少吃少排不是夜排，哎，不是不排，什么意思？就是我们盐钠离子，哎，你家吃的多，吃的咸，那么从你小便中就排出的多，不吃那就不排，少吃就少排，你就吃的多排的多，吃的少排的少，不吃那不就不排，就一点钠离子不排。但是钾离子跟钠离子不一样，是多吃多排，少吃少排，就吃的钾离子吃的多，排的多，吃的少排的少，但是不是夜排，什么意思？你即使今天没有摄入钾离子，但是它还是排出来。所以很多人就是没有即使没有摄入钾离子，但是还是排出来。最后的结果就导致什么？哎，这个人怎么样？低钾血症。所以在临床上，低钾血症比低钠血症什么要多得多，就是因为这后面这个特点。所以这是生理学专门讲的这个钠离子、钾离子排泄来的特点。好了，我们刚才说了，正常人钾离子摄入多，从食物中摄入多，或者嘴巴里面摄入多，哎，你比如。钾离子是什么药？氯化钾，我口服的，服的多了排出去多，服的少了排出去少。但是钾离子咱不吃也排，也就是你不吃钾离子照样排。所以只要你肾功能正常，最后的结果都会导致你低钾血症，这样个道理。好了，这个就是我们2017年考的西医综合的试题，拿给大家看一看。哎，他会这样出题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看呢，2013年的考的这个。西医综合试题，大家看也可以拿来温习一下啊。关于肾脏重吸收和分泌钾离子叙述，正确的是哪一项？他问你哪个项是正确的？答案 A：静态肾小管重吸收量约占25%到30%钾离子，静态小管从肾小球滤过的钾离子。那么这静态小管大约是有65%到70%钾离子被静态小管吸收，所以这个数据不正确，当然 A 项不正确。答案 B。水盘重吸收65%到70%钾离子，我们刚才的65%到70%钾离子当然是静态血管吸收的，水盘可以吸收，但是吸收钾离子量很少，大概10%到25%，
所以这个数据也不正确啊。大家试一下，元代是药管昏迷假定值，但不重吸收假定值。元代是药管，刚才我们说了，哎，既能分泌假定值，也能重吸收假定值，是不是？所以，哎，试一下也不正确。那么剩下的就是底项是正确的了，远区下管分泌钾离子是全部动力调节，哎，这是正确的，是不是？我们刚才说了，钾离子主要是远区下管及后管的主细胞分泌的钾离子，主要受哪个接触条件？眼皮的就是全部动力调节，是不是？所以正确答案是 D 是正确的答案，所以最后答案就是 D 了啊。好，第六个，我们来学习影响摄下管和集合管功能的一些因素。那么影响摄下管或集管功能因素这一章节里面，主要要求大家掌握两个东西：第一，渗透力量，经常考的；第二，偶尔考一些的球管平衡。球管平衡在有的教材上也叫管球平衡，所以这两个字总在颠倒颠倒来颠倒去。哎，不同的版本的教材啊，有时候叫球管平衡，有的叫管球平衡。所以老一点的老师，哎，就年龄比较大一点的老师，他常常叫做管球平衡，管静态下管，球剩下球。所以年轻点的老师，哎，你比如用八九年版教材的这种老师，一般就是说球管平衡，所以都是他啊。所以大家碰到这一年真题的时候，看那个管球平衡、球管平衡啊，都是大概一回事啊。只不过不是用教材不一样，教法不一样而已。好了，第一个我们来看看学习渗透引力量。什么叫渗透引力量？就是我溶脂里面这个什么浓度高了，哎，你比如哪里的浓度高了？它的渗透压高吗？渗透压高就是它出去的时候把水带出去，这叫渗透引力量，就这个意思。你如果小管严重，有大量的这种钠离子，那么它的渗透压高，渗透压高，那么它要出去绝对要带水出去吗？哎，水出去之后就什么就结果就是力量，因为溶脂的浓度增高引起的，这我们叫做什么渗透引力量，这个就是渗透引力量。哎，它的概念就是这样，所以大家注意了，哎。所谓渗透引力量是指小管液中的浓度增高，这个小管液中的浓度增高既可以是氯化钠的浓度增高，可不可以是其他的物质的浓度增高？也可以的，不然哎，你比如我们糖尿病的病人怎么样啊，大从肾小球滤过的这个血糖已经超过了他的肾糖阈，就大多数从肾小球滤过的这个葡萄糖不能够被静态小管被吸收，我们正常是个100%都要被静态小管吸收，加上超过了这个重吸收力量，你比如我的血糖浓度大概的15毫摩尔每升，那完全超过了肾糖阈嘛，也就是静态下管不能够把这个葡萄糖吸收，那么超过肾糖阈，那么大量的葡萄糖到哪儿去了？到原尿中去，所以它的溶脂的浓度由于你的葡萄糖多了，那么溶脂浓度就会增高，溶脂浓度增高，葡萄糖出来的时候，那么肯定要把这什么溶脂中的水分带出来，所以糖尿病的病人常常有多尿，就这样来的，多饮多食。多尿就这样来的，为什么多尿？渗透引力量。好了，假如我不是糖尿病的病人，你比如说一个人，哎，我给你什么打点高渗葡萄糖，很多老百姓都这样啊，大家注意啊，特别是农村的老百姓，那是什么，经济条件有限啊，你比如说一个慢性病已经拖了一个月两个月，那么走路都走不动了，但是他又没钱住院，那怎么样？农村老百姓啊，医生，你给我打点你营养针。大家注意啊，农村老百姓叫的营养针不是说我们这里脂肪入剂这个营养针，它是什么？就是高糖，50%的葡萄糖，50%葡萄糖呢40毫升，哎，很便宜，5毛钱，所以你跟他搞个什么15针，哎呀，打有斤多了，为什么？搁那点葡萄糖供给他能量，他也不能吃饭，你要住院他也没钱住院，所以他说你跟我打点营养针算了，说他说的营养针就是高渗葡萄糖，50%葡萄糖，50%的葡萄糖，不是我们这种输液的5%的葡萄糖，50%葡萄糖。所以打了之后，你看看，观察过去观察这个病人，马上到厕所里去了。为什么？他有渗透引力量。由于你跟他什么打入的这个葡萄糖的浓度很高，所以一打进去之后，他的血糖的浓度就要增高。经肾小球滤过之后，超过了他静态下管的吸收能力，那么大量的葡萄糖从小管液中漏出来，所以他就要上厕所。这时候叫渗透引力量。所以这个也是个种渗透引力量。好了，就是我们说打人呢，假如打实验动物，是不是这样？你说我给个实验动物透子，哎，打了25毫升的，50%的葡萄糖，那么这个透子多掉，其原因是什么？你打什么？渗透引力量。所以一个样啊，大家注意，这是渗透引力量。他问你糖尿病病人多掉是什么原因？渗透引力量。一个人我给你打了高渗葡萄糖多掉什么原因？渗透引力量。一个实验动物我给你打了高渗葡萄糖，那么多掉什么原因？
是那一样。还有一种经常考到的就是甘露醇，哎，甘露醇大家都知道，甘露醇干什么用？马桶里桶，哎，脱水用的，是不是？哎，老外上个病人流量增高的时候，我就给你25%的甘露醇，你比如说250毫升，这个时候小便就会增多，小便增多把体内水分带出来，带出来之后，哎，怎么样？流量降低了。所以这降低流量在临床上最常用的首选药物就是甘露醇了。所以甘露醇用了之后，什么病人就会多尿？为什么？因为甘露醇它一个特点，从静脉里面打进去，到肾小球里面啊，可以自由流过，但是既不吸收也不分泌，就是甘露醇它原先的形式排出来。由于你甘露醇以原先的形式经过小管液排出来，那么小管液中由于有了大量的这种甘露醇，你想想它的溶脂浓度是不是增高？溶脂浓度一增高，大家出来的时候就把水分带出来，因此这也是典型的渗透力量。所以它出体之后也会这样出。它是静脉用了甘露醇之后导致多尿的原因是什么？渗透力量。所以这种渗透力量这种题目举例，不论你打破了糖打甘露醇，哎呀，这已经考了很多次了。所以大家理解了之后，哎，就知道了，这个就是渗透力量的典型例子。哎，大家这个 OK 了，是不是？好了，我们刚才也讲了这些东西，那么就跟他归纳总结的，我讲一下上面这个表格啊，这表格的东西经常考的东西，所以就跟大家再次跟大家回忆。第一，这就是考试，这个就是这类的题目，只不过那个表格的形式，平铺直叙的放在这儿，让他对比着自己好记。哎，你比如说糖尿病的病人多尿的原因是什么？渗透力量，我刚才说了。哎，溶脂，肾小管中的溶脂浓度增高，葡萄糖的浓度增高。好了，第二个，大量的进食葡萄糖之后到多尿，一个样嘛。大量的进食葡萄糖啊，静脉推注高升葡萄糖啊，都是一样，都是渗透力量。葡萄糖溶脂浓度高了，是不是？好了，我刚才说了，静脉注射甘露醇之后多尿，也是渗透力量。所以我们用甘露醇作为利尿剂使用的时候，哎，这也是渗透力量。好了，我们再来看看，哎，第五个，大量饮清水之后多尿，这叫水利尿。大家注意啊，水利尿饮的是什么？是清水啊，不是粘水。所以这个希望大家搞清楚，这个你们考过很多次了。他说水利尿饮的是什么东西？0.45%的氯化钠，0.9%的氯化钠，3%的氯化钠，是什么？清水，没有氯化钠的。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说的多尿。你假如还不知道你饮清水，什么饮清水？你说你这是个去操场里面跑了个什么，跑了一下步，跑了个100米，哎，就觉得是什么口干舌燥，怎么样啊？这是个拿一个白开水，或者自来水、白开水，或者是什么娃哈哈纯净水，这打打打打打打喝进去，这是不是清水？这就是清水。喝多了马上就要上厕所，这就是水利尿，是不是？哎，因为你喝多了之后怎么样啊？上厕所，这叫水利尿。所以大量饮清水之后的多尿，水利尿。因为水利尿，我反过来问你，饮的是什么？饮的是清水。为什么饮清水之后，那么他会要上厕所？老百姓都知道啊，我喝水喝多了，我要上厕所。为什么会这样？当然，你学生理，你要搞清楚这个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你喝水进去之后，那么体液量就增大了，但是你氯化钠在短期内没有随之增加，所以氯化钠的浓度就会降低，血浆中的氯化钠浓度降低，血浆中的晶体渗透压就下降。为什么？晶体渗透压80%都取决于血浆中的钠离子浓度，把你稀释了嘛，一盒水进去之后把你血浆中的氯化钠稀释了，当然晶体渗透压降低。晶体渗透压降低呢，哎，我们的抗利尿激素叫分泌减少，所以这分泌抗利尿激素一分泌减少，那么水分的吸收减少，那么药量增多，叫水利尿。所以这个原因啊，希望他搞清楚。他有时候有个答案说，水利尿的原因是什么？精力水在降低，或者是全国的分泌减少，都可以作为答案项。所以像这种题目已经出了很多了。好了，第五个跟大家讲的是水利尿饮的是清水。还有一种情况，哎，我们在现实生活的偶尔会碰得到的一种情况，就是不饮清水。你就说你渴了之后不饮清水，因为饮清水之后大家都知道，饮清水之后马上就上个厕所，上个厕所这个马上就丢失了，是不是？这个水分丢失了，丢失了之后说要喝，所以你就看到那些工人，搞重体力活的那些工人不停地在喝水，喝白开水，喝了马上上个厕所了，
哎，又干了又喝，哎，一天喝3开水瓶，大的不行。后来能不能减少他的饮水量呢？可以的。所以一些工厂里面的工人，哎，你比如说武钢的，武汉钢铁集团呢，武钢的工人在火炉旁边呢，现在还是计算机控制，原来都是人控制啊，加煤啊，操作，那么它的温度就比较高，那么这个时候怎么办呢？那不是整天喝水呀、啊，那么就减少它的喝水量啊，那怎么样？生理盐水，就是你口干了之后，我给你喝的是0.9%的生理盐水，也就是你喝进去的这个生理盐水，是吧？咸咸的，它的浓度跟我血浆一个样。所以你喝进去的生理盐水，假如喝进去生理盐水，你想象一下，它的机理质量会不会升高？不会升高，为什么？因为它的氯化钠的浓度跟你血浆的浓中的浓度、氯化钠浓度是一样的，所以你喝的生理盐水，那么机理质量就不会升高，所以它的抗利尿激素呢就不会分泌减少。但是由于你喝了生理盐水，喝进去的体液量会不会多啊？体液量多了，照样哎尿量也增加，所以大家注意。假如饮清水之后叫水利尿，那么它引起尿量增加的原因是晶体是要降低或者大抗利尿激素分泌减少。反之，假如大量饮生理盐水之后尿量增多了，那么它是因为体液量增加所致，晶体是要没有改变，因为它饮进去生理盐水0.9%，那么你平常的哎你的血浆浓度、氯化钠浓度也是0.9，所以这个晶体是这样。没有改变，所以抗利尿激素就不会分泌增加，也不会减少。因此，它主要尿量稍微增加一点，是因为体液量增加。好了，大家注意了，正因为这个体液量，增加，跟这个抗利尿激素无关，所以我们工人口渴了之后，假如口渴了之后喝生理盐水，什么关的时间比较长。所以你看看武钢那边的工人。他都不喝我们这外面的这种娃哈哈纯净水的，哎，不喝这些东西的，都喝的是什么？生理盐水。所以他们自己有个就是什么制品厂，专门做的做的这些不做的不用的娃哈哈的。为什么娃哈哈只是水利尿，对他来说没用，他喝进去了，因为天天干着重体力活嘛，不停的喝，不停的喝，后面喝的水中毒。所以他们那边都是加了什么盐水，你喝到那边去，你喝不习惯。为什么他卖的都是这些生理盐水，都是咸咸的，但是他喜欢呢，所以他什么，哎，大量流汗，流了汗，喝的这生理盐水，虽然尿量增加，但是增加不厉害，但是由于没有抗利尿激素分泌减少，所以他尿量增加，没有水利尿厉害，所以他灌的时间比较长，就是喝水之后灌的时间比较长，你一上午要喝10遍水，他喝3遍水就够了，就这样，所以很多的重体力劳动者，特别是农民。哎，特别是工厂的这重体力劳动者，他常常不喝清水，不让他水利尿，而喝生理盐水，也就是在烧开来的开水里面呢加点生理盐水。好了，大家注意了，这就是第六个、第七个，食水进水之后少尿，这大家都知道了。食水的病人、失血的病人，你比如说出血休克的病人，假如说去跑步失水的病人，那怎么办呢？哎，他就少尿，所以你去跑步之后或者干什么工作累了之后怎么样？哎，小便今天就少了，为什么少？因为你大量的水分从皮肤蒸发了，汗液中蒸发，蒸发之后呢，晶体质量就升高了。为什么升高？大量的水分一蒸发，当然你的晶体质量就会增高嘛，是不是啊？氯化钠出不来，或者是丢失氯化钠比较少，因为汗液是一种什么低渗液，大量的出汗之后会导致高渗性脱水，晶体质量增高，晶体质量增高，哎，抗利尿激素分泌增加。分泌增加，抗利尿就分泌增加，当然就少尿。所以，哎，他也会经常这样考虑。假设说失业之后引起少尿，其原因是什么？抗利尿激素分泌增加，或者是血浆晶体正在升高，这也是他经常考到的。所以这都是经常考，我就跟大家总结了这个表格，让大家一看，哎，大家就以后就不会出错了。好了，下面这个跟这个是一样，大量出汗之后少尿了，大量出汗就是像失水嘛。所以精力正在升高，抗利尿激素分泌增多，导致少尿。所以这些啊，这都是经常考到的这些东西，希望大家注意再注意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看呢，14年考的这个试题，大家看看，某患者多食多饮多尿，血糖浓度是200毫克每分升，第二，那么尿糖是阳性的，那么得到这是3多1少，哎，尿糖又阳性，血糖又增高，那么这是个什么病人？糖尿病的病人。他问你尿量增加的原因是什么？
也有个糖尿病的病人增糖尿病的病人尿量增加的原因是什么？刚才不跟他说了吗？为什么增加？哎，渗出去利尿引起的嘛，肾小管的溶脂浓度增加引起的。哎，你看看糖尿病的病人血糖用 BS 来表示啊，就不那个数个。作为 BS 来表示，那么你血糖，你看看血糖随着血液循环，经过肾小球的蠕动小动脉进来，经过肾小球滤过，完全滤过，因为它分子量比较小，100%滤过。但是在近代效果呢，有100%被重吸收了。糖尿病病人由于血糖增高，超过了肾糖阈，超过了近代肾小管的吸收速率，所以大量的这葡萄糖啊，从中尿中度出来。超过了近代小管的吸收阻力嘛？为什么呢？因为正常情况之下，我们正常人从肾小球滤过的葡萄糖在近代小管100%的被重吸收。假如糖尿病的病人呢超过了近代小管的重吸收能力，葡萄糖，所以葡萄糖就会从中尿中流出，中尿中流出，那么小管液的这种溶脂的浓度就会增加。为什么？大量的葡萄糖在小管液中，所以小管液的溶脂浓度增加，当然就把水带出来了，所以尿量增加的原因就是血管液中溶脂浓度增加，那么也叫渗透引力量。因此，正确答案出来了，应该答什么？答 B。好了，大家注意了，怎么答 A 呢？肾小球滤过液增加，肾小球滤过率，那么是它本身固有的特性，糖尿病人大部分会增加的，并且糖尿病肾病的病人，假如病程比较长，由于肾小管功能受损，那么滤过率不仅增加，还降低，所以显然不答 A。好了，肾小管分泌增加。肾小管能够分泌葡萄糖吗？显然不能，是不是？所以不会，是因为肾小管分泌增加导致的尿量增加，所以不答 C。好了，血浆胶晶体是不是要升高？哎，血浆晶体是不是要增高吗？跟增高有个什么关系？哎，没有什么关系。晶体质量是钠离子、氯离子产生的，所以跟它没有关系。全部的分泌增加，那是跟晶体质量升高有关系。所以这个东西第一都不对，因此正确答案应该答 B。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39题啊。下面这个试题，大量出汗时尿量减少，主要原因是什么？大家都知道吗？大量出汗，大量出汗，出汗的时候跟尿量减少。我刚才已经跟他讲的是什么？是因为大量的汗液是个滴生液，大量的滴生液丢失就会导致高渗透脱水。所以高渗透脱水就是晶体生长升高，一旦晶体生长升高，使抗利尿激素分泌增加，抗利尿分泌增加，当然尿量就减少。所以这个答案项应该答 B。哎，刚才已经跟他讲了，是不是？所以像这种题，是不是经常考你？因此你稍微不注意啊，像这种题再考到你那，你很容易出错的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看球管平衡。球管平衡，老的叫法也叫管球平衡，都是它了啊。球什么球？肾小球。哎，就这个东西叫做肾小球。管近代小管，所以近代小管跟这个肾小球处于一个维持个动态平衡，这就就是。球管平衡，什么叫球管平衡？也就是说，钠离子、水分，这个水分的钠离子啊，经过近端小管、肾小球，滤过了这个，经过近端小管大量的被吸收。我们平常这个正常人是吸收60%到75%，70%到65%，也就是你水分钠离子从肾小球滤过之后。基本上绝大多数65%、70%都要经近代小管被吸收，这是个定比重吸收，什么意思？就是不论你来多少钠离子，那么经过肾小球滤过之后，在近代小管都有65%被吸收。你来的越多，我这方吸收的越多，就是定比例，我就是吸收65%。你来的少了呢，我也只吸收65%到70%，所以叫做定比重吸收，因为你的吸收率是一样的。所以这个地方是吧？由于钠离子不会改变，所以它的比重不会改变，因此叫定比重吸收。只在哪儿？只在近端小管。所以大家注意了，经常在考虑，在整个肾小管中，定比重吸收的部位在哪儿？哎，打近端小管。反过来我说，近端小管对物质的吸收的特性有什么特性？打什么？定比重吸收。这已经考了很多次。好了，大家注意，什么叫定比重吸收？我刚才说了。就是100%的啊，钠离子从肾小球滤过，在这里有65%近端小管是吧？被吸收，重吸收，这就是等比例，定比重吸收。所以，当肾小球滤过率增加增大的时候，近端小管对钠离子
水的统吸收率肯定要增加，为什么？你这样就滤过率增加，超过你100%，当然你进大血管要髓质的吸收率要增加。反过来，当剩下就滤过率减少的时候，进大血管对钠离子的重吸收率就会减少。哎，这就是我们跟大家所说的叫定比重吸收。定比重吸收究竟有什么意义？这就球管平衡就有什么意义？就肾小球跟射小管，哎，你肾小球滤过的出来的，我65%都给你吸收掉。这是个处于一个平衡，这种平衡就有什么差别？就有什么心理意义呢？它主要，哎，不是这个钠离子和水分，不随着肾小球的增减而发生大幅度的变化，什么意思？哎，你就说水分你来得多，我吸收多；钠离子来得多，我吸收多；来得少呢，我吸收少。所以使你的尿中的钠离子、水分保持在一定的相对恒定状态，这是它最主要的。不是说你是水一来，从肾小球滤过的这个水分一来，我直接那血管不能吸收了，哎，完了，那你水分在重尿中多了，不是这样。所以有这种球管平衡，就可以保证，那么，中尿中的尿量，那么保持相对的恒定，不会随着肾小球滤过的增减而增减。这是它的最主要的意义啊，就在这儿，这叫球管平衡啊。好了，我们看看16年的啊，这个研究的试题，它也涉及到这一个，大家看看，肾小管重吸收钠离子与水的量与肾小球滤过率成定比关系的部位是，定比关系的部位就是定比吸收嘛，这个关系的部位，那进来小管，所以正确答案答 A，所以今年的考你又考了这个题目，你会不会答呢？所以像这种题目，你假如平时注意就很简单，不注意你就不知道它出了一个什么意思，它其实就考你一个什么球管平衡。这它的本质啊，就是考你球管平衡了，是不是？